各位同心，那我们现在开始上课哈。这节课由我们台南州张英文张俊韶来演讲，请掌声欢迎，谢谢。啊，各位台湾，大家早，大家好，好。啊，咱这个时机哈，刚刚快要成熟了哈，大家拢感觉信心十足。啊，当然。咱伫行台湾民政府即个法理路线吼，咱当然爱有补充一寡咱即个国际法吼、政经法的一寡概念。当然，咱咧了解遮个国际法的议题的内容的时阵，咱嘛就爱表现出来讲，咱有在条来解说吼，啊，咱有在条来对即个台湾的时事来做一个分析吼，安尼咱才有法度真正了解，还是讲咧个人。哦，咧探讨台湾咧真正国际地位的时阵，咱才好着讲甲，互人会当信服啦，吼。啊，咱咧今仔日这个题目叫做“法理眼光看现实台湾”。这题目内底内容有放一挂新闻的时事，啊嘛有一挂国际法，啊加这个政经法，诶，这个规范伫内底，啊一一来为大家来分享吼。啊，首先这个。这张投影片要问大家，为什么你会在这里？为什么你要来这里？你如果想说，就有人鼓舞我来，不然我就来试看看咧。但是这个你来这里的时候，你会觉得你会有很多疑问，你会有很多的内心的冲突，还有你的内心会在那挣扎。到底这摆爱来无？这摆忏悔爱去无？好，你会伫遐疑惑嘛？但是你当你内心内感觉讲，我迄个目标都正确诶，我迄个目标都是很完整的。你的心内就袂阁去思考讲，我如果即抓请假一下好无？你就会说，这一趟就是要去，所以你这边你可以来修课解用。那我们为什么要来这里？为着要让大家自己问自己这个问题，那我们用一些历史上有一挂做有名的人，咱来看，伊为什么要做迄件代志？像这个叫什么人？这个什么人？哥伦布，有听过嘛？哥伦布伊有一件最重要的代志，叫啥物？发现美洲的新大陆嘛。大家会思考着无？伫伊迄个时代，敢有卫星定位？无嘛，无 GPS 嘛，对不对？但是伊迄个时代内底，伊是用着啥物款的概念？坚持讲，伊的航向要甲咱一般人无共款，有无？因为伊认为。他的伊个感，伊个认知是讲，但迄个规个地球是圆个，所以我若为一头安尼射，伊个一块射过来另外一头，所以他伊个从地球是圆个这件代志，他是非常的确信。当然，伫迄个时代内底，地球是圆个这件代志，敢有足侪人解赞成个？无，迄阵阵个人认为地球应该是安怎？平嘛，平的嘛。然后迄阵科技不发达，那你干嘛讲？地球就是平的啊！因为地球是平的，就产生一些问题出来了。那平无尽头会安怎？有无？那平平尽头会安怎？就开始大家因为不知嘛，不确定嘛，所以就产生很多的这种很多危险的概念嘛。讲来个尽头。连落去，就是万丈深渊，有无？咱的船就安尼粉身碎骨，就危险无？足危险的啊！甚至迄阵船的人认为讲，来到这个大海的尽头的时阵哦，还有一只足大只、足大只迄种猛兽，你的船若去到迄个尽头的时阵，猛兽会开嘴，把你的船吃落去。迄阵船，足济的地球上的人，因为这种地球是平的迄种认知。伊安娜，他会觉得裹足不前，不敢去冒险去航海嘛？赶快这个道理啊！伫台湾，
有人伫外口甲你，中华民国就是台湾，台湾就是中华民国。这个想法，你即摆来甲对比一下，甲哥伦布迄个时代的人认为地球是平的这件代志，你感觉安怎？一样好笑啊，对不对？一样好笑嘛。啊，过去因为咱唔知道，哦，受到这个流亡政府伊甲咱教错误的历史，会不会让咱知真相？啊，所以我们不会去对台湾就是中华民国，中华民国就是台湾这件代志，不会去产生怀疑啊。啊，但是事实上这句话是对的还是错的？根本是错的啊，对不对？所以我们再来一个类比，哥伦布那个时代的地球上的人认为地球是平的这件代志，跟台湾就是中华民国，中华民国就是台湾这件事情一样的，哦，好笑，哦，一样的错误嘛。好，啊，但哥伦布因为他坚信地球是圆的嘛，哦，所以最后他发现美洲新大陆啊，啊，一样的道理啊。你如果坚信台湾要用国际法、战争法来解释、阐释以这类真实的国际地位，你就会发现一片新天地，对不对？哦，当你在看，当你在看那个《新台湾论》这本册的时阵，你有没有发现？好，你刚刚看到一个新的愿景，有啊？哦，你会发现一个新的愿景啊！啊，原来台湾的路应该是安尼行，对不对？哦，你也刚刚突然间眼前一片光明了，哦，啊，这个眼前一片光明，你刚刚有一个目标，已经很明确的出现了，你会不会孜孜不倦的安尼继续加行落去？会不？会啊，对不对？哦，啊，再一个，达尔文伊个时代，伊有一个生物界的理论，伊讲啥物？物竞天择嘛，对不对？哦，啊，甚至伊讲人甲人猿诶祖先应该是同款的嘛，有无？欸，啊，因为那是演化的过程，所以再变成人甲人猿会变成即卖样貌。但是伊可能最早的祖先是同款的，但是伊这种人跟人猿的祖先可能是同款的，而这种概念在那个时代里面，欸，是不是也是受到人家批评？有一些宗教的概念就认为，啊，你这样子就亵渎了神嘛，怎么可能神是那个人猿，对不对？啊，所以他也嘛是受到攻击啊。但是实际上，根据伊安尼的这种。观念的也就延续下来，你有没有发现，现在的生物界的解释是不是就是如同他这样子解释的方法一样嘛？啊，你反倒等下来想啊，那台湾民政府的这个法理论述这件事情，跟在啊达尔文他那个时代讲，哎，物竞天择，人类跟人猿的祖先可能是一样的，哎，一样我们会被人家受到挑战嘛，对不对？但是我们的坚信，我们的信心在哪里？因为我们相信这个是事实啊，哦，这是属实啊，所以因为是属实，是真实的，所以让你坚持下去嘛，哦，啊，所以整个生物界因为达尔文的这个物竞天择，哎，整个都改观了嘛，对不对？哦，过来，啊，这两个莱特兄弟嘛，啊，哦，莱特兄弟因两个跟我这管的学历。无啊，伊两个看到高中生毕业尔，高中毕业，啊，伊两个在做什么代志？伊伫厝诶，咧开卡拉车店啊。啊，你想要买咧？开卡拉车店，一不啊，竟然我都造飞机，然后把人载到天空上去。刚伊迄个时代，其实有一个做学历袂歹，啊，嘛做一个人甲伊赞助，哦。一个科学家，但是伊最后伊并无发明飞机，甲人载上天呢。但是是莱特兄弟呢，哦，所以你发现无，不管是哥伦布、达尔文、莱特兄弟，因心内拢有一个最崇高的目标。像莱特兄弟，就是要将人载去天顶嘛，伊认为人应该有机会，会当像鸟安尼飞咧天顶啊，哦。
啊，伊迄个时代内底，敢有做普遍讲，哎，有这种机械会当将人载去天顶，敢有？无嘛？啊，好像对比一下，好像哎，现在的台湾的社会里面，好像都没有人在讲旧金山和平条约，啊嘛，无人咧讲国际法，啊，对不对？但是你如果是跟一般人一样的话，你会不会改变这个世界？像来到兄弟，伊若无安尼坚持，伊干活都改变世界，将人载去天顶，不会啊，对不对？啊，伊若认为刚刚讲啊，虽然我是高中毕业，啊，有同这个时代内底有一个人学历最好诶，啊，搁做一个钱咧甲赞助诶，迄个人，伊有可能就是伊教化到将发明飞机，将人载去天顶。伊若是安尼想诶时阵，请问来到兄弟干咪发明飞机？不会嘛？哦。来，阿杰上 ，Thomas Edison 啊、哦，伊爱迪生伊发明啥物？灯会嘛，对不对？啊，你看伊这个《Time》杂志里面，伊安尼写 ：How one powerful idea changed America？ 只有一个 idea 就可以改变全美国。啊、哦，因为伊发明灯钉，所以规个世界迄种。照明还是用人的活动的时间，因为照明的关系又延长了嘛，然后活动时间的延长，整个经济是不是又double上去，对不对？规个世界的改变啊，感谢得力啊！当然，民政府诶，法理论述这个 idea 啊，就是足以改变全台湾了，甚至改变全世界，对不对？啊，来，阿哥这边就这样。贾伯斯嘛，对不对？贾伯斯伊创立 Apple 这间公司，对不对？你想看卖 Apple 这间公司，伊敢是全世界卖电脑卖上济的公司？敢是？唔是哦。哎，敢是伊 iPhone 手机啊？敢是卖全世界 iPhone 哎卖全世界手机啊卖上济的公司？嘛唔是啊。啊！但是大家来讲到贾伯斯，刚刚讲到大师，对不对？哦，好像讲到大师嘛。为什么？因为这他之所以变成大师，是啊啦，因为伊心内，伊内心深处，伊坚持着一个核心价值。迄、那个核心价值是啥物？改变世界。因为要改变这个世界，他的脑袋想的都跟人家不一样。所以，主于1984年，伊个麦金塔电脑第一摆出来的时阵，伊迄当阵出来的广告，就是伊个广告，就是这个，就是这个 ，think different。你要跟人想法无同款，要敢于跟人家想的不一样，要敢于接触跟人家不一样的事物，要敢于挑战这个现况。这个世界叫做改变，哦，一样的道理，哎呀，咱来到民政府受训。你就是跟人家想的就是不一样，因为你的想法不赶快哦，然后又有这个法理论述，那你就是可以改变这个现状哦。来，阿哥姐，这人伊的公司嘛做大间诶，但是伊的名号要做谁？啊，伊的公司大间诶，微软嘛哈 ，Microsoft 啊、哦，公司做大间诶，啊，但是名号是谁嘛哈 ，Micro 啊、哦。微软，这个比尔盖茨，其实比尔盖茨为什么？伊其实哈，伊做早起，伊心内内心深处也想啥物呢？也想有一天，每一个人拢应该有会当使用电脑，因为伊若每一个人拢有法使用电脑的时阵，这个世界就袂去哦大间公司甲你控制，每一个人都是拢平等的，每一个人因为平等的。所以这个世界会变得如何，对不对？那是他的理念啊。但是不然，比尔盖茨应该有去卖电脑，他敢不是变成电脑制造商？不是哦，他是做什么 ？Windows 作业系统嘛。因为 Windows 作业系统出来，结果是整个电脑普及了嘛，对不对？所以这就是因内心深处在创造那个事业的时候，因头壳内底有一个。这核心的愿景啊，个目标啊，个价值，赶快就得力啦！啊、哦，
咱来台湾民政府受训，你也要去想一想，你来台湾民政府这边，你觉得你的核心价值是什么？你希望做到什么？哦，这个部分好，大家思考一下哈。啊，拄则讲的这几个人，这几个名人，其实你有没有发现有一个共通的特征？伊拢在做啥物代志？改变，对不对？他们都改变了这个世界嘛。不管你是 Thomas Edison， 不管你是 Charles Darwin， 还是这个哥伦布，还是这个 Apple 的贾伯斯、比尔盖茨，他们是不是都改变了这个世界，让这个世界的生活模式或者应用的模式全部都改变过来？哦，啊，咱来台湾，啊，不，咱来台湾民政府家，咱要做的嘛是什么？嘛是改变嘛？那么改变什么？对不对？那么改变台湾现在不正常的状态嘛？对不对？哦，所以我们也是在追求一个改变。那所以就一个问题啊，那么追求改变，那是什么人有法度造成改变？啊，恩一个高人吗？恩一个高人吗？恩一个百年难得一见的高人吗？恩一个出现一个未来台湾之子吗？敢是安尼？唔是啊！哦，咱引用这个奥巴马，伊第一摆竞选美国总统的时阵，伊的竞选的口号就是 change， 就是改变。伊这句话，我觉得很适合我们现在的状态。你安尼讲吼 ，change will not come if we wait for some other person or some other time。改变啊，不会到来。如果咱若要按别人，还是讲啊，灵感才过来，请问一下，这个改变敢会发生？未发生。你若要按别人，就是你伫遐等嘛。啊，你若伫遐等，迄个改变敢会发生？绝对袂发生，因为每一个人拢安尼想，对不对？因为每一个人拢安尼想，拢想讲别人有法度法度改变。所以你若讲这个群体内底是一百个人，啊每啊一个人，但是安尼想的时阵，第二个嘛安尼想，最后是一百个人拢安尼想的时阵，请问这个团体有法度改变什么代志无？无法度嘛，对不对？所以伊后一句话就讲 ：We are the ones we've been waiting for. We are the change that we seek. 咱家己。咱家己就是别人咧，甲咱硬忙，咱咧改变的迄个人啊。啊，咱就是本身，咱就是咱咧找迄个改变的对象。所以从我们自己做起，哦，咱家己改变，啊，变来改变，那么改变台湾的国际地位，那么改变台湾的国际地位，互伊正常化。咱爱改变什么？所以我们来这边上课嘛，对不对？我们来这边上课，你就是改变了你以前对台湾的解释嘛。你以前对台湾的认识，甚至你以前对台湾的国际地位的认识啊，哦，啊，所以改变要从我们自己来做起。好，啊，所以个，特别问讲啊，既然是要改变，那请问一下，为什么爱改变？你感觉现在台湾的这个状态好吗？正常吗？哦，啊，你若刚刚讲是啊，那好好，啊那好好，干嘛要改变？啊！但是你也想看，妈都脚头前几个名人，迄、那个有名的人，伊迄个时代来对，伊迄个时代来对，那伊迄个时代来对来看，迄、那个时代好像很美好啊，对不对？啊！但是伊拢不满足于现状啊，他们都在追求改变啊。哦，那为什么要改变？哦，来，那永吉呢？这就是秘书长第一摆。歌手啊，秘书长发现台湾的国际地位已经被扭曲了，啊，无人出来讲，啊，大家拢唔知讲，咱家己是咧做奴隶，啊，做奴隶而不自知啊，啊，所以我们要改变。啊，为这个第一摆歌手诶，法官的判决文内底，咱就会当发现讲，是安那，咱来改变。是啊，那台湾的地位是无正常。你来看啊、哦，这是高等法院啊、哦，高等法院的
判决文的内容。啊，这个上去什么人上诉 ？Roger C.S. Lin， 这是秘书长，他是上诉人。啊 ，Appellant， 啊，什么人是被上诉人？美国政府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啊，这是案核，法院的案核嘛，哈。那若对法院受伤，咱应该也流程有小可了解。就是你若要去告，要人告，迄案啊上入了，开始分案嘛，啊分案就有一个案核，哦，就一个流水编号，啊，就这就是迄案的流水编号。啊，这是高院嘛，就上诉嘛，啊，既然是上诉，啊，一定有第一审嘛，对不对？一定有一审嘛，那一审的案号在哪里？在这里。啊，这是地方法院的一审的这个案核了，哦，就是因为这个判决，然后我们要上诉嘛，哦，是安尼，哦，所以这个案号，这个诉讼的内容，拢会使伫美国的司法院的网站，拢会使查到，甚至你 Google 个拍咧，你只要拍这个数字就好啊 ，Number 08-5078，你个拍咧，这个判决文你都看得到，哦，所以。这有什么秘密？也没什么秘密啊！啊，这就是事实啊！我们也不怕人家去查、啊，但是重点是，咱在这个判决文内底，咱发现到什么款的事实？哈、哦，一个，这个、高院的判决文内底，他要去引，刚开始就引用这个地方法院不让法官，伊对台湾的迄个解释的概念，啊、哦。大家来看一下，你讲，不然我跟伊阿来讲哈，美国甲中国混乱的关系已经超过60年啊，因为美国甲中国的混乱关系导致了把台湾人陷入政治炼狱，这就是伊的结语，就是一对规个台湾的风风雨雨历史里面的经过安尼。他做了一个总结，一个结语。那个结语就是台湾人在陷入政治炼狱当中。为什么也公安台湾人是陷入政治炼狱？因为后边这句话，你得让看出来讲，什么叫做政治炼狱？你讲 ，During this time, the people on Taiwan have lived without any uniformly recognized government。你讲。不让我跟你说，在这段时间里面，台湾人活到一个无世界承认的政府。你有感觉压抑的吗？过去国民党给我们教说，我们的国家就是中华民国，我们的政府就是现在这个政府，你发现吗？但是不让我跟你说啊，台湾人是活在无政府的状态啊，哦阿格莱 ，in practical term， 用实际上的这个字眼来讲的话 ，this means they have uncertain status in the world community。用比较现实实际的语言来讲的话，就是台湾人哇，伫咧这个地球诶，这个峡谷内底啊，这个地球村内底啊，活在一个不确定的状态 ，uncertain 啊 ，uncertain status。啊，那有糟糕吧？啊，咱可能都无，较早咱都无感觉讲，啊，出国佚佗，敢那四界买当去啊，哦，对不对？啊，啊，杀这个新台票要买物件，敢那嘛拢会使买啊？啊，这生活，这生活看起来敢那嘛无啥物差别啊？啊，但是不然话，我竟然甲咱讲，咱活咧这个不确定的。地球村来的，安尼有可能吧？安尼真正是可能嘞。啊，这个就是引申出来讲，你若无政府，请问一下，你敢有国籍？你无国籍呢？啊，你杀中华民国的迄个青皮护照，伊讲你是中华民国籍，啊，但是全世界敢有甲你承认？无咧，佫无承认呢，对不对？所以，不让法官。他说对了没有？他说对了啊，人是做法官啊，法官判出来事实，这就是确确实实对台湾的现状的那个
这个事实已经点出来了、哦、所以那是我的一个政治炼狱了、哦、啊，重点就是不确定的年代里面，但我们还活在不确定的年代里面呢、哦、来，不然我关于讲这个 political purgatory 这个字眼，其实这个字眼，伊就是我们在政治炼狱里面，就是在我们在政治的生活里面，我们是属于一个卡在一个中间的状态，不确定，所以也 political purgatory 就是以后不要归故为，咱不确定，咱的状态不确定啊、哦、啊，要让大家更加理解，是安那布朗法官用的这个 political purgatory 政治炼狱，迄、那个印象更加深刻，就是用这北斗来讲最贴切的，这是伫迄、那个这是宗教内底啊，咱那人。那伫世界伫你的人世间，安尼有做好代志啊，啊心存善念做好代志，你做善事做较侪阵，你人的肉体呐过去以后，你的灵魂安怎会直接上什么天堂嘛？对不对？啊，但是你那你的善事呐做无够侪，还是讲啊你的灵魂还佫有一挂罪恶啊，你爱个你爱个净化，啊你才好得去你天堂嘛？啊，这阵你安怎？欸、你就会卡在这里了、啊、你要卡在这里，透过一个进化的过程，你才能够上天堂。啊，你罪孽深重的意思是怎样？你就下地狱嘛、哦、不管你是下地狱还是你是上天堂，这都已经有确定的目的地了嘛，对不对、哦、啊，那就是确定啊。 Purgatory 就是卡在这，又上不去啊，又下不来啊，这就是Purgatory， 就是布朗法官也在讲的，哦，炼狱就是安尼。那你在炼狱里面会怎么样？啊、哦，你的炼狱来的安那 ？A place or condition of suffering or torment， 啊、哦，你的这个炼狱的这个状态来的，那是一个所在，那个所在安那？受苦、受难、受折磨。你甲为台湾的地主世界的钱结束了。台湾1945年10月25日以后，台湾人受了多少的痛苦、折磨和啊啦委屈？你喜欢吗？是不是很贴切嘛？所以布朗法官一个是对台湾啊，那这个歌手来对他看透了台湾嘛，对不对？啊、哦、啊！但是这个 Purgatory， 他是不是永远都会这样子？不是啊，因为他未确定。未确定，意思就是，one， 特别是它是一个暂时的状态啊，显然是暂时状态。你难度较高嘛？你若进化了，哎啦，就会上天堂嘛。哦、啊，你若不高，那就是下地狱嘛。所以最后都一定要有一个目的地啦。啊，所以这个只是一个暂时的状态。那什么时候台湾人可以进化到可以上天堂了呢？啊，快了嘛，对不对啊？咱台湾民进户执政了啊，那就确定了嘛，哈、啊，那得上天堂啊，哈、啊。哎，这里行了。为什么台湾人会陷入政治炼狱？都讲的是讲，哎，台湾人是总统选的呀，但是行了，台湾人会陷入政治炼狱来对。啊，咱来看一下。在1945年10月25日，战败被蒋介石来台湾的进程，哦，咱个小，咱个这个时间掠去到迄个进程，就从1895年甲午战争，台湾从清朝的大皇帝将台湾正式永久的完整的主权挂乎日本天皇了后，台湾迄个时阵开始是虾米人伫咱家咧执政？大日本帝国嘛，对不对？日本帝国嘛，对啊。啊，日本帝国1895年开始，哎，一直到来到40年过了后，在台湾有办一个博览会，叫做史政40年台湾博览会。这就是史政40年台湾博览会，哎，迄个时阵啊，人画出来迄个样貌啊。啊，你来看。
始正四十年，都要喝，都要喝西元几年？1895加四十，啊，都要几年？1935嘛。所以伫1935年迄阵，台湾办一个博览会呢。你有感觉，迄阵最先进嘞无？啊，你之前捌听过台湾办一个花博有啊？系啊。啊、哦！还有办花博，啊，但是伫哈尼早进行台湾的办博览会啊，所以台湾在那个时候的国力，跟迄阵准的进步的水准，其实都是世界的第一流啊。伫迄个时阵，咱台湾人搞政治炼狱，咱敢是现在政治炼狱？不是啊，我们身处天堂之境嘛，对不对？哦、啊，阿廖啊，迄阵准咱这样子插旗啊，啥物旗？日本旗啊，对不对？迄阵阵，咱是确定的呀、啊，咱的台湾的地位是确定的啊，我们就是大日本帝国啊，啊，啊，谁啊？咱今日变哪呢？刷来去，咱来看。谁啊？讲咱伫迄个所在，伫这个时代内底，咱是在处于天堂之境，咱是世界第一强的国家，啊，啊，这个时阵咱都要去考虑的讲，哎、欸，那迄阵阵的国家叫做大日本帝国。啊！伫遮，咱得要来稍微阐述一下。你若无政府，你的下场就是像不让法官安尼讲的，你会很惨。那你如果有政府，像这个时代，我们有一个大日本帝国的政府，一对外当搞来当哪，不好烂嘛，对不对？一当肥沃我们的土地嘛，嘉南大郡啊，乌山头水库啊，对不对？他是不是肥沃了台湾的土地？好，台湾的粮食可以自给啊，是不是？在这个总督执政的这个时代里面，最后台湾是不用把这个内地日本政府那边给伸手提那个补助的呢，变成自给自足的呢、哦、所以你来看，是怎样有政府跟没政府差别那么大，还是说咱的政府叫人排除的时阵，我们的下场就会很凄惨啊！所以可以给大家介绍一下国家的观念、主权的观念，啊，加主权者的概念啊。咱啊去上网去看啊，这是一本册内底啊，李维埃登啊，这个作者叫做 Thomas Hobbes。啊！伊这本册的封面，咱就讲为安呢？伊主要是咧讲国家这个概念。你来看吼、哦，一个国家就是像安尼有土地，啊、哦、啊，所有的人民拢集结在一起，有无？即内底每一个拢是人民。啊，这些人民集结起来，变作一个大巨人。而、啊、且、這個、大巨人又有一个头。啊、你来看，一个变成个一个人嘛，对不对？但这个人内底各有人，这个大巨人是由其他的每一个人民所组成的，哦、啊，这个人，啊，以皇冠戴上去了，那就是他的权威啊，就是他的位置啊。啊，这个头就是类比成，那边类比成大日本帝国的人，请问，那个头，这个人是什么人？天皇对，啊，这每一个人民都是这个天皇所组成的这个身体啦，好啊，啊，天皇的皇冠戴落去，那个皇冠戴落去，代表什么？代表权威，啊，他的权威里面也显示在两个部分，一个正手拿剑，倒手拿权杖。剑那边就是世俗的，倒手的拿权杖就是宗教的，就是心灵的、哦、所以一个主权者，伊呐对世俗的事情，伊爱为着所有的人民来奋斗，哦，来保护伊伫这个人民的心灵内底，还是讲伊迄个灵魂，这个国家的灵魂，伊嘛爱去照顾着、哦，所以伊爱教育啊。要让这个国家、哦、每一个成员会感到光荣啊，荣耀啊，对不对？你要来看哈、哦，你要看，讲到美国，
你的印象里面会不会觉得说，哎，美国这个国家好像很伟大，对不对？哦，啊，那接下来讲了，中国，啊，你讲讲呢？哎呀，好像就没有那么崇高了，对不对？啊，就是讲日本，哎，哦，日本人都守规矩的，啊，做文化，对不对？哎呀，啊，经济嘛最好诶，哦，啊，科技嘛最好诶，啊，啊，规个社会都清气诶，哦，啊，大家都守规矩诶，哎，迄就是迄印象嘛。主管者伊嘛是爱做些工课啊，哦，这是主管者伊个任务啊。所以伫这道内底，咱就咱甲几项代志讲个清楚。第一，人民组成，人民集合起来找一个头，这个人就是主管者。主管者伊身躯上有啥物？有主权，哦，有主权。啊，所以我们把在万国共和内底，咱来稍微解释一下 ，nation or state。即、这个 nation 或是 state 的，其实都是一个 political body， 啊、哦，是一个政治的实体。而、啊、这个实体内底，伊是由所有的人所集合出来，而一个 society of men 啊，就是人所组成的啦。啊，这个人伊是爱一定要凝结在一起，一定要团结在一起。啊、哦，你若无团结在一起啊、哦，你的力量就会分散。啊，你分散，你就容易怎么样？受到人家的侵略。啊、哦、啊，所以。哎 ，combine their force， 啊，要创啥？集合在一起，要追求彼此之间的福利，啊，加彼此之间的安全呢？这个是国家的概念呢，哦，这是国家的概念。啊，所以去咱来看，都在讲，有国家，有 nation， 有 state， 啊，下面是主权，下面是主权价。主权，这是 sovereignty， 一个是就是 political authority， 就是一种政治的权威啦。哦，有这个 authority， 伊只要我都安那，加上执法嘛，加上管理嘛，对不对？哦、啊，什么人身躯上有这个 political authority， 就是主权者。哦，啊，所以主权者，啊，主权者那一地制的国家。这个主权者叫什么人？日本来，以日本来讲叫啥？天皇。啊，那以英国来讲是啥物人？女王。啊，那以民主国家投票选总统的，啊，那个总统敢是主权者？对，哎，这个就是安尼。哦，啊，所以你若为了将这个主权者，啊、哦，该有清楚的概念的时阵，你咧接受秘书长的新台湾论。还是讲你咧解说咱台湾，还是讲国际上的一寡的事务，你就会比较具体哦，你也做清楚的哦，哦，你也做清楚的。所以，大家，啊，这个有这个国家主权者，安尼有这个初步的概念了，咱来看，伫大迄当阵，咱大日本帝国的宪法内底，哦，伊敢有？伊敢有像万国共和内底诶这种定义？哦，咱来看一下，这是日本帝国迄阵的宪法，伊宪法的第三条安尼写 ：The emperor is sacred and inviolable。诶，天皇就是神圣不可侵犯的，甲这个是不是很像？这北岛顶面有一个拉丁文，爱翻作英语的就是安尼啦。There is no power on earth to be compared to him。全地球内底无人比佫较有力量的呀。啊，这个人就是主权者，哦，这个人就是主权者。啊，所以既然是无人比佫较有强而有力的，当然在日本国的宪法内底，伊第三条，伊安尼讲。天皇是神圣不可侵犯的，跟万国共和里底国家迄个概念、主权者迄个概念，是不是？哎、欸，安尼看就看有啊，对不对？哎、欸，好像就都看得懂了。啊，第四条对，一样一下。The emperor is the head of the empire。天皇就是帝国的头的首领。哎、欸，天皇就是帝国的。
首领，头嘛 ，head of the empire 啊、哦、啊，所以啊，你看啊，你有清楚无？就按照清楚讲，哎、欸，人个宪法内底咧写的，其实就是万国公法内底诶迄个概念呐，吼、哦，对，万国公法内底概念，好吧？过来 ，combining in himself the rights of sovereignty， 在天皇的身上有集结的什么东西？主权，所有的权力都集中在天皇的身上。啊，你要看，跟这个图是不是又一样？在天皇的身上里面集结了所有的 rights of sovereignty， 对不对？啊，一架手压剑，斗手压权杖，所有的这个权力，主权上的权力全部集中在他身上。那这句话顶面写 ，There is no power on earth to be compared to him， 就是这个意思啊。哦，安尼咱看个只，安尼大概知影天皇就是这个日本帝国内底的主权者。啊、哦，你要对这个主权者甲主权，爱有要把它定义清楚。啊，后续你咧看一寡文献的时阵，你就知影讲美国人因咧讲啥物。你才会知道美国人他们在讲什么，哦，二来 ，and exercise them according to the provision of the present constitution。天皇因为行使这些主权上面的权利，要根据宪法的规定了，哦，所以因为是君主立宪啊、哦，所以以君主立宪，所以伊咧做代志嘛是要根据宪法，啊、哦，啊，但是天皇就是这个国家的头，啊，伊集结了所有的。啊、哦、，sovereignty 在他身上，在跟万国公法内底诶国家的概念是同款的，哈、哦，好吧？啊，知影这个概念了后，你就发现讲，哎、欸，时间来到1921年，12月7日，日本啊、哦、攻击珍珠港。直接要甲大家讲一个，在万国公法内底，你要战争的权利。是属于什么人？什么人会当发动战争？在美国，敢是总统会当发动战争？袂使，是因为国会在当宣战，宣战完之后去进行战斗的总指挥是什么人 ？Commander in Chief， 美国总统嘛。对不对？那是在民主国家里面，啊，在帝制国家里面，谁人可以发动战争？其实就是主权者，就是主权者。啊，在万国公法里面，就是那个 sovereign， 那个人，他才可以发动战争。那整个战争过程里面，战争的所有的行为，其实最后都会跟发动战争的人会有关系啦。啊，来，1941年的12月7日，珍珠港开始发离除世界的战，是不是从那里开始？太平洋战争从那里开始嘛？啊、哦，啊，你注意看、哦，1935年，时政40年，台湾博览会，台湾的土地顶面插的是日本旗，对不对？啊，在到1941年的时阵，请问一下。台湾的土地，敢有变更给什么人？敢有变更给别人？无嘛。所以讲，1941年日本攻打珍珠港，美国珍珠港的时阵，请问一下，日本甲美国有战争无？有啊。啊，美国刷了就是甲宣战了嘛，对不对？啊，美国甲日本战争，请问一下，台湾甲美国敢有战争？啊？台湾跟美国有战争？有啊，就是有啊，因为咱是大日本帝国的成员的一部分嘛，对不对？咱都照讲啊，迄阵阵咱的帝国叫做大日本帝国，咱的主权者就是日本天皇，我们是集结整个大日本帝国的成员集结在一起，啊、哦，集结在天皇的主权之下，所以咱就是大日本帝国的成员啊，啊所以。日本那个，迄阵阵日本帝国甲美国有战争，请问者，
台湾有甲美国有战争无？有啊，吼、哦！所以你也先确定讲，即历史上的事实就是台湾有甲日本，台湾的日本台湾，哦，包括规个日本，拢甲美国有战争。啊，尾啊，咱安怎？咱战赢啊，战输？咱战输啊，对不对？咱的天皇啊，哦，写了一个这个下诏书嘛，哦，投降。啊、哦，1945年九月七日，所以去1945年九月七日投降书出来了，那天皇下诏书了，那我们向阵的日本的代表在这边秘书里见上面接受，哦，接受这个投降，哦，签投降书啊，啊、哦，向阵投降的典礼，向阵的投降典礼。在不同的地方举行，比如讲，伫台湾的台北公会堂，伊是伫1945年的10月25日，对不对？伊10月25日，啊，什么人来接收台湾？蒋介石嘛，对不对？啊，哦，啊，所以这熟悉知影嘛，啊，好吧，啊，这就是咱的伫秘书里见丁明，啊，接受投降。诶，迄个画面哈，啊，1945年的九月七日，即刚开始投降书签落啊，他们即刚开始伫国际法顶面的解说，即刚叫做什么？占领，啊，啊，为什么迄刚会发生占领？战败嘛，哈，对不对？但是战败敢就一定爱占领？不一定哦，啊，为什么变成讲日本国一定要去用占领？因为伫波茨坦宣言内底，伊就有写，哦，伫战争要继续进行的波茨坦宣言，盟军就是讲，日本你就是要我占领，啊，这波茨坦宣言的盟军也正战争进行，伊就是这个意思啊。所以当你投降开始，我盟军就是要占领你日本，哦。阿拉伯其实买上没占领啦，因为那占领嘛是一种战争的手段而已啊。我可不可以不占领？可以啊，我也可以不占领啊。哦，啊，但是最后在他们之前是波茨坦宣言讲被占领哦，所以才开始发生占领这件代志。所以日本的四大岛去予美国占领，台湾朋友去予蒋介石分配占领，哦，包括越南、北越。嘛是叫蒋介石分配占领，啊，当这个中国的满洲，啊，叫苏联占领，啊，大概就是分配占领的情形大概是安尼，还是根据一般命令第一号，啊，就是伊发布的内容是安尼，所以伫这个时间浙江，其实伫个战争法内底，伊叫做占领啊，哈，好啊，所以其实咱都爱来听，咱都爱来理解讲，啊无。占领这件代志，伫国际法就是战争法里面，伊有虾米款的规范？咱来先知影这个规范，后壁咱再知影讲蒋介石因做了什么坏事啊？哦，啊，他做了什么坏事才会导致台湾陷入政治炼狱嘛？哦，啊，这个逻辑是安尼才会通啊？好，来，咱伫战争法内底。Occupation, that is not a transfer sovereignty. 你注意看哦，伊是无移转主权哦，主权迄个本身是无移转的哦。咱拄则看迄个巨人，啊，咱拄则看迄个巨人嘛，巨人就是天皇嘛，就是迄个头嘛。啊，伊身躯上顶面有 sovereignty 嘛，啊，伊若要实行，伊若要做什么作为，迄就是一种 sovereignty 里面的权利嘛，伊有权利，伊有 sovereignty 的权利叫做做啊。但是占领本身无法度移转这 sovereignty 本身啊。但是占领本身会当移转 sovereignty 所产生的权利啊。哦，所以你只发现讲，是阿拉即马蒋介石带来的中华民国体制，还搁咧甲咱管辖，啊，那就有概念嘛，哈，哦，啊，所以占领本身不会移转主权，啊，不，移转主权的本身呐，哈，哦，说来听，占领是一种手段，啊，哦，
一见面，伊用什么形态呢？伊有先军队要礼拜嘛，对不对？盟军是咪军队要礼拜？啊，啊就礼拜，啊礼拜迄种形态叫做军事占领。啊，伊爱先派军队礼拜讲，啊，甲你控制整个局面嘛。所以 military occupation confers upon the invading force the means of exercising control for the period of occupation。啊，伫这占领这段期间内底，我盟军伊甲咱的日本用什么手段呢？用军事占领的手段，伊就是和这个建对咱日本来讲，对咱台湾来讲，不管是美国、蒋介石也好，因对咱来讲，拢叫做 invading force， 因是外来的对啦，因是外来甲咱入侵的诶这个势力诶个力量的对啦。哇、哦！啊，但是他控制我们用什么？但在我们占领期间，伊改来用什么手段呢？用军事占领。所以，黑长尊秘书长帮我讲嘛，哈，头去帮我讲。台湾黑长尊蒋介石来，军事占领，伊迄个军事政府，伊用什么款名称？会记无？是警备总部，哎。啊！若伫美国，伫外口咧共占领，伊就最简单咧，伊名称就是叫做 military government， 啊、哦，叫做美国的军事政府，就是 USMG 啊，或、哦、者、就是、USMG。好，所以占领其实是一种手段就是主要是要控制你的占领地。占领的本质啊、哦、，it does not transfer the sovereignty to the occupant。占领袂使将你的占领地的主权移转予占领者，啊，就是我美国来改，你日本占领，你日本的主权袂变作我美国的啦，啊，我美国无得改你的土地变作我的，啊，所以，但是呢 ，but simply the authority or power to exercise some of the rights of sovereignty， 啊，所以。像军事占领这件代志，它不会移转主权，但是呢，它会移转权威。什么权威？管制的权威。啊，那个管制权威是来自于什么 ？Right of sovereignty， 就是主权上面的权利啦。主权上面的权利会移转哦，移转哦，啊、哦，移转啦、啊。啊，所以你再发现讲，一美国例外。美国去 Okinawa， 美国去日本的四大岛，迄、那个时代内底，你发现无？是日本，是美国咧控制日本人啊！伊出入就拢要经过美国军事政府的同意，你才能出去，伊要批准你才能出去啊！哦，我们爱批准你别人叫做例外，所以迄个控制的管辖权是不是移转到美国的手上？一样的道理啊！在1945年的10月25日了后，台湾人。出入入，迄个控制权、管辖权，我伫下面来修讨，对啊，我咧蒋介石就中华民国啊，哦，所以没有移转主权的本身，但是有移转主权上面的权利，那个权利一部分就是管辖权，啊、哦，我给你管啊，我给你控制啊，啊、哦，就管辖权啊，哦，所以军事占领的目的啊。The exercise of these rights results from established power of occupant. 伊要安那甲你控制呢？伊就是你这个占领地，伊要先甲你建立一个占领的力量啊！迄个力量就是其实就是用军事政府的形态甲你做占领，迄个 power 就是军事政府啦。啊，为什么要有军事政府即个甲你控制呢？你看嘛。战争了后，是不是有物件破坏去啊？战争了后，是不是百废待举啊？战争了后，有可能民生凋敝嘛，对不对？战争了后，你原来政府去哦，这个军事占领外国个，诶，政府派入来了后，你原来政府的组织有可能无法度运作啊。这一阵总是会有一些强盗啦、盗匪啦，有的人会为非作歹啦，对不对？迄、那个社会是不是会产生动乱，对不对？啊、哦，所以迄、那个动乱对当地被占领的人民，敢好？
无好啊！啊，对这个占领军，外来的占领军，那继续动荡，这对占领军敢好？嘛无好啊，生命会受到威胁啊！哦，所以这个军事占领，伊是因为这个目的所产生的，为着 the necessity of maintaining law and order， 为着要保持这个法律执行法律，啊个保持秩序，所以要用军事政府的力量来控制这个占领地的，啊、哦，啊，这个 law and order， 我都在讲嘛，伊是对当地人嘛好，啊，对外来占领军嘛好，因为安尼大家性命财产，较袂阁继续受到损害，哦，所以这军事占领发战争了后，军事占领这件代志，其实那以本质来讲，它其实是。对的，是好的一件事情，因为有一个方向建白啊，建白乡的政府已经几乎已经瓦解了。这一阵都要有一个，这个、外来的人，这个、外来的这个占领者，这是战胜者了。一对立这个战败的地方，他就要负有义务来保持 law and order 啊、哦。安尼这个代志在平顺，平顺了最后双方哪能平顺了，对安怎？对签什么？和平条约嘛，和平条约签了，双方才会结束什么战争状态嘛，双方的战争才会结束啊，啊、哦，所以你若战后了后，你这个被占领地那一直动荡不安，请问一下，这个占领的时间会不会继续延长下去？会啊，会继续延长下去啊，哦、啊，继续延长下去，你对你要恢复正常的迄个脚步是不是也延缓去啊？啊、哦，就是这个道理啦。啊、哦，二来，二过来，占领不依准主权啊、哦，所以因为有占领不依准主权这个最重要的核心概念，所以说来去，伊就安尼讲哦 ，It is therefore unlawful for the belligerent occupant to annex occupied territory or to create a new state， 因为占领未使依准主权。以这个概念衍生出来，就是讲，你若讲兼并人的土地，安尼有合法无？安尼就无合法啦。好啊，啊你家你占领地的所在，家你创造成立一个新的国家，安尼够合法？安尼嘛无合法啦。啊，所以伫遮你会当理解，必须怎样咧甲大家讲无？美国千交代万交代。你台湾都袂使独立，你台湾若独立，我美国就要甲你拍。为什么美国爱甲你拍？因为伊爱遵守国际法，因为伊是占领者。你台湾独立会变作是啥物 ？Create a new state， 对不对？对不对？台湾独立是不是变成在台湾这边的占领地会产生 create a new state 嘛？会产生一个新的国家出来啊？安尼有符合国际法无 ？lawful 吗？合法吗？不合法。但是美国无安尼甲你讲啊，伊安尼甲你讲，表示讲恁台湾人都都无够人啊，对啦，都无人知影国际法啦。哦，所以他不跟你讲说这是 unlawful， 伊只是讲未使安尼尔。其实嘛是咧顾你的民主啦，对不对？哦，刚才我国家还佫甲你加工。你爱安怎做？你按照国际法，你应该安怎？啊，你这个国家敢袂想两公，对不对？哦，所以人嘛是国力的民主，这个讲袂使。啊，至于为什么？啊，就是那普丁叫那个安倍晋三回去看书啊，那个意思赶快呐！啊，你要回去看国际法，你要去看战争法。哦，所以台湾独立合不合法？不合法啊、哦！不合法啊、哦！不合法。二来 ，Nature of USMG 加 TCG， 所以咱都只有看到吼，1945年的9月7日开始，包括1945年的10月25日在台湾的军事占领，这刚咱已经解释清楚嘛，这刚叫做军事占领的开始。那军事占领开始，为着要控制这个哦，这个时候才早日恢复这个秩序哦，啊个维持法令的执行，所以。这个时阵内底，伊都要成立一个权威，那个权威的形态叫啥物？
USMG 啊，哦，啊 USMG 出来了，当你两个较平静的时阵，啊，当地的人家己要安怎，要成立什么 TCG Civil Government， 哦，啊，不管你是 USMG 还是你是 TCG， 啊，像咱台湾来讲，那还是 TCG， 它的本质其实都一样的，哦，就是这样。Its character is the same, and the source of its authority is the same. 它的本质是一样，而且它的权力来源也都一样。为什么政治话也要来讲？因为 TCG 还是 USMG， 它都是被外力成立的啦。为什么说外力成立的？因为那东西美国总统也政治的权力。所产生的啊，因为为着要控制这个所在嘛，要 maintain law and order 嘛。那军事政府负责外靠的安全，啊，恁内部的人民家己的代志，都爱交由什么政府来处理？民事政府啊，就是 civil government。啊，你台湾的是台湾 civil government。啊，所以这两个政府其实它成立的权力来源都是外来的。啊，那是外来的，就是那个战胜者的美国总统，那个 commander in chief。所以咱这个命令的，这个他这个权威，这个、命令的来源都是美国总统。所以位阶上来讲，美国总统军事政府，啊，所以因为战争，美国总统以他握有。战争的权利，因为那是美国的那个三权分立里面的那个权利的分配，是这样，所以战争的权利是在美国总统上面，但是宣战的部分要国会批准，哦，也权利分配是这样，所以战争的权利是在美国总统手上，所以因为战争啊，因为要还没有结束战争状态，在这个过程里面为了要让这个占领地也当保持 law and order，也在底下的所在成立军事政府，啊，军事政府成立了，当地的人民的自己的事务要成立民事政府，啊，这个权力来源拢是美国总统，所以战争法里底伊只安尼讲，啊 ，the source of its authority the same， 拢是来自美国总统，啊，所以必须你有甲你讲，咱中国外口咧甲咱攻击讲啦，啊，恁台湾民政府拢无选举，啊。那无选举，啊这，啊你所以恁无正当性，啊攻击政委，其实只是暴露了他自己怎么样，他的无知嘛，他不懂国际法嘛，对不对？伊无了解国际法啦，伊无了解这个战争法啦，伊无了解台湾发生什么代志，才会变作今仔日这个状态，哦，所以底下有讲 ，it is the government imposed。By force and the legality of its act to determine by the law of war， 啊，不管是军事政府还是这个民事政府，伊拢是外力给他的，就是美国总统对台湾来讲，就是美国就是咱的外力，啊，就是为了外力把它放到台湾这边来的。那为什么可以有这种外力可以在这边？放下军事政府，在台湾放下民事政府，你刚刚讲，嗯，啊，这个告诉什么法律基础，合不合法？合法，为什么？因为它符合 law of war， 一符合国际法里的战争法，哦，是因为安内，所以比如说咱台湾民进会来对我的选举吧，无啊。那你权力来源，那你权力来源是什么人？美国嘛 ，Commander in Chief 就是美国总统啊。哦，那在外界上来讲，美国总统交代军事政府对这个占领地，军事总督对占领地，啊，哦，爱负责。啊，民事政府的首领要对谁负责？他外界在谁？在他外界是不是就超越了那个军事总督、军事政府的总督吗？没有，他在军事总督之下，啊，哦，所以必须要有人在咧讲，
那个顶头上司是啥物？美国军事政府啦，哦、啊，得力就是伫遮，哦，这是拢渐进化的得力，哦。好，这个位阶，这个概念，佮开始咱了解了后，咱回头来看一下，中华民国伫台湾伊甲咱做啥物代志？哦，那这一段我们要讲 ROC 违反国际法，来看一下哦。第一，浙江。浙江1945年的10月25日，啊，伊来台北公会堂接受台湾的日本军投降，啊，结果伊对外宣称什么？中国战区台湾省，哇，变中国的一省呢？啊，所以伊顶面再改一下台湾光复，伊意思讲台湾本来就伊的啦，只是收倒转来安尼尔嘛。但是伫浙江安尼敢对？中华民国安尼讲敢对？唔对嘛？你看多少看？史政40年台湾博览会，啊，中华民国伊当时成立未？1911年嘛，啊，1912年才开始，1月1号开始的啊。但是1911年还是1912年？请问台湾是啥物人来统治？日本啊！所以中华民国成立的时候根本没有台湾啊，对不对？那既然没有台湾，为什么会突然变成中国战区台湾省？啊，怎么会变成台湾光复？所以，伊这个动作表示什么？在国际法里底，伊就该叫他用了一个叫做兼并他国领土嘛，对不对？他兼并了他国领土啊。但是咱都只有讲到啊，渐进化国际化的道理，占领本身敢袂使移转人的土地？袂使嘛，袂使移转主权啊，所以这件代志都唔对嘛。但是蒋介石伊嘛真干巧啊，伊的顶头上司是啥物人？美国嘛，因为麦克阿瑟一般命令第一号，蒋介石他才有机会来台湾啊。所以伊伫这个投降典礼内底，伊要伊该做给美国看嘛，对不对？啊，伊安那做给美国看，插这个旗啊嘛。插这支美国旗啊！啊，你也知哦，美国旗爱插到一边，爱插伊个插旗啊，家己本身的正边啊。啊，正边是算大边啊，细边？大边呢？迄就是伊是做头的呢，哦。所以伫这个图内底，那让发现，哎，那让发现，哎，美国就是主要占领全国啊，啊，伊只是。不在调，全部占领，所以叫蒋介石来。啊，为什么叫他来？是因为一般命令第一号才叫蒋介石来的。啊、哦，所以这一天，其实蒋介石已经告诉你，他用汉字来告诉台湾人，他兼并了台湾，但是他用旗帜来告诉美国，我是你的次要，我是代理你军事占领而已。啊、哦，所以两面说法哈。啊，台湾人若看无。看无迄阵，干那看，我都看汉字尔，你都叫骗你啊！哦，你都叫骗你啊！啊，所以呢，因为伊甲你讲变成台湾省啊嘛，啊，伊就来甲你出一张公文啊，啊，叫1946年1月12日揭穿字第01297号，这个公文，甲你全部的台湾人变作本来是日本国籍嘛，吼、哦，爱甲你变作中华民国国籍啊！啊！你变作中华民国国籍哦，哦，啊，所以直接讲来对，你要那按照伊个，按照这個中华民国一这个命令来的话、哦，那台湾人从这一天应该要变成什么国籍？中华民国国籍嘛，对不对？如果这个是对的啦，哈、哦，那为什么不让法官说我们没有国籍？对不对？哎呀，为什么在世界上人不承认台湾人有国籍啊？对吧？哦，所以这个本身其实就是错嘛，因为这个错，这个就一定错。啊、因为错，既然改了国籍，那改了国籍就是有国籍嘛，对不对？那、啊、怎么会变成台湾人没国籍？对吧？换一盘呀，美国换一盘呀。哦，所以这个就是错嘛。啊、哦，因为这个错。啊、接下来他要做的这件事情，1949年的在地位立碑，
因为伊甲你兼并啊嘛，认为你就是我的人民啊嘛，啊，因为你是我的人民，所以我才叫你去做兵啊嘛，所以甲你征兵啊，啊，征兵嘞，在国际法里面，他就又违反这一条了。占领者强制被占领者，诶，这人民哈、哦，委以做兵啊，这违反这个战争法嘛，违反日内瓦公约，啊、哦，咱的身份不是替伊在做兵诶，啊、哦，因为我们是被他占领的，我们对他来讲，咱是对中华民国来讲，咱是对伊来讲，咱是外国人啊，要知影吼、哦，咱对中华民国来讲，咱是外国人啊，伊太让叫咱外国人去做伊的兵。不得力啊，对不对？哦，所以这个错，这个错啊，这个也一定错啊，哦，这个也一定错啊，哦，好，啊，我们来印证一下，为什么我刚刚讲说这个错，这个错，这个也错？你刚看台湾人伫外国，迄、那个身份互人认定，你就知影讲中华民国伫咱家的这套就是错错错，哦，来，上好笑的就这个。这张什么？台胞证嘛，哈、哦，简称叫台胞证嘛。这样子，台胞证这张是在做什么用途的？去中国嘛，哈、哦。对咱来讲，那就讲台湾人、台湾居民要前往中国的时候，他要办这一张嘛，对不对？哎，啊，蒋介石伊就讲，咱那个变做中华民国国籍啊。啊，咱去中国那边，啊，唔得爱去中华民国的护照，啊，出关就好啊。哎，啊，是安那爱啥这张？啊，就问者，这张啥物人发的？对啊，对面的中国政府发的啊，唔是台湾这边的中华民国发的呢。所以讲，台湾的台湾人，中国要去中华人民共和国的时阵，入境的时候。他没有，他拿的是谁的证件？他是拿对岸的证件呢，他不是拿自己这边的政府发的证件呢，对不对？啊、哦，所以你就可以知道说，中华民国这个政府绝对不是台湾人的政府嘛，对不对？啊，因为咱都在分析他的战争法的道理，你就知影嘛。遐拢不是咱的政府，因为伊是一个外来的侵略者嘛，伊就是甲咱。伊就是同盟国嘛，对咱来讲，伊是外国啊。外国人的政府，敢会是咱台湾人的政府？绝对无可能嘛！哦，这绝对无可能的代志啊！哦，所以从这件事情你就可以知道，哎，那个中华民国跟台湾是无什么关系啦，顶多只是管辖而已啦。哦，啊，搞这张，这张护照，讲客去要去联合国的周边组织要开会，结果人不让你去啊！对不对？那么有利弊啊！啊，那拄只迄份公文，那是真的话，照你讲，这张应该有法度啊，对不对？啊，嘛无法度啊，哦，嘛是无法度啊！啊，结果他们的这个妇女部主任哦，他说哈、哦，他竟然是这样子，他竟然是这样评论哦，你注意看哦，他感叹妇女地位论坛高呼性别平等。要消除基于性别而存在的一切歧视，但是他却血淋淋地直接感受到基于出生的残酷歧视。请问一下，伊有国际法的概念无？完全没有，才会去讲出生嘛？你国籍或护照这件事情，跟你是谁，你是什么种族？你是什么出生有关系吗？没有关系。跟什么有关系？跟法律有关系，是跟法律有关系啊，对不对？所以他从他的这个评论里面你就会知道，因的这些人我们有没有认真去看待台湾的法理地位，或者说台或是国际法上面的规范，很显然的没有哦，所以才会有这种评论嘛。啊，当然啦，他有可能是不想讲出真实啊。如果讲出真实的时候，他就规个拢白空啊，对不对？哦，好吧。啊，咱家己的留学生呢，去国外，德国、法国也不承认啊，对不对？也不承认那个绿皮的啊，
啊，所以这就是咱的我们现在政治炼狱里面的困境嘛。你无得用正常的身份去国际的会议上跟人正常交往啊。啊，咱若无得在国际上的会议上跟人正常交往，请问一下，咱有啥物损失？何况还敢不能得到你？你唔知啊，对不对？人咧敲代，人咧敲什么代志？有啥物利益会当分配？你敢摕得到？你拢无啊，对不对？啊，对咱台湾人敢好？无好啊！啊，损失有济吧？真正都济啊！哦，来，转来去，咱来看，这啥物单位啊？这台北经济文化代表处在美国，看不见，这什么单位？哎、欸，你看，我唔知呢。好、哦，咱情况怎样 ？Embassy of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in USA， 这个看有啊嘛哈？中华人民共和国在美国的大使馆。哎、啊，你知道什么叫大使馆吗？国家对国家迄个所在诶国家的代表嘛，对不对？诶，代表处啊，啊，请问一下，啊，这是什么单位？他是不是国？那国家就是 embassy 嘛？啊，你若不是国家，你代表哪？互你看无？你就是看无啊？啊，这就是联邦政府的伫美国的代表处啦。你注意看哦。他不是说中国，他不是说 Chinese 哦，他是说 Taipei 呢，他也不是说 Taiwan 呢，对不对？你有没有发现他用字是用，他是用 Taipei 哦，啊，台北的话就代表台湾吗？不是啊，啊，这是什么意思？对，这个是流亡政府是 Chinese Taipei 的代表，有没有台湾人的代表？没有，啊、哦，亚太经合会，这会员的名单，啊、哦，你要看 ，Japan、Republic of Korea、马来西亚、Mexico、New Zealand， 啊、哦，巴布亚新几内亚，啊、哦，阿菲律宾、Russia、新加坡，哎 ，Chinese Taipei， 这是什么单位？啊 ，Chinese Taipei。流亡政府嘛，他们是台湾的代表，显然又不是啊，哈、哦，哎呀、啊，是吧？啊，这个加入 WTO， 对吧？哦，肉肉等呢 ，Separate Custom Territory of 台湾、澎湖、金门、马祖，在 WTO 里底，那会员名称叫安尼啦，啊、哦，啊，这什么意思？Separate custom territory， 分离关税领域。这样解释啊、哦，台湾跟澎湖是大日本帝国天皇领土底下，因为战争，因为二次世界大战啊、哦，分离的领土，分离了，因为是第二次世界大战啊、哦，分离的领土啊，他自己本身有一个独立自己的关税。所以它叫 custom territory， 啊、哦、啊，金门马祖嘞？金门马祖是不是台湾澎湖的一部分？不是哦，如果是一部分的话，就不用把它标出来了啊，对不对？啊、哦，就好像台湾里面不用再标高雄、屏东嘛，对不对？啊、哦，那为什么金门马祖要把它标出来？因为它不是，它不属于台湾，它属于谁？它是属于中国，哦、它属于中国啊、哦，它是。中国的分离的领土，为什么分离？国共内战，啊、哦，国共内战，啊、哦，因为国共内战的关系，这一个金门马祖被叛逃的蒋介石这个流亡政府还继续管理，啊、哦，所以这个是中国的分离关税的领域，啊，台湾澎湖是大日本帝国分离的关税。领域，啊，两个
这四个所在合合作会，啊、哦，在 WTO 内底，伊个名称叫做安尼，啊、哦，所以你会发现，不管是这个亚太经合会，还是这个美国的代表处，你都会发现这几个名称，它的意义就是，咱都在咧讲诶，占领不移转主权，因为这个国际化的得力，让这个中华民国在台湾，它始终不会拿到用台湾的 title 去当做任何国际组织的名称。你会发现，就是这样啊，因为占领不移转主权，所以中华民国根本没有办法拥有台湾的领土主权，所以伊就无法度冠上台湾的名称 ，title 他都不能用，哦，他 title 都不能用，这都是国际化的得力啊，哦，所以你就发现，伫这个所在，伊叫做经济文化代表处，伫这个所在叫做 Chinese Taipei， 伫那个所在叫做经什么什么经合什么什么什么分离关税领域，啊，伫另外一个所在，佮叫做一个啊什么联络处，你就发现。这跟他一个人同款嘛，我今仔日叫做张三，明仔载我叫做李四，啊我来高雄我叫做王五，啊我来台北我叫做李六，啊到底我是什么人？对啊，你又搞不清楚啊，哎呀，哦你搞不清楚啊，哦所以安尼你就知影讲，我拄在咧讲诶，占领不移转主权，他就是这么真真实实，而且是铁则啦。所以他才能，他才什么名称都用，哪怕他想要用台湾的名称都用不了，啊、哦，就是这得力啊，啊、哦，好啊。所以给他们来讲，改宪法，什么人宪法叫改？二次世界大战了后，什么人的宪法叫改？日本嘛，啊、哦，大日本帝国，诶，四大岛迄、那个所在。一改做另外一个叫做日本国新日本国嘛，哦、啊，因为伊是签旧金山和平条约，所以他把本来属于大日本帝国这个所有的成员的领土，他变成限缩成为四大岛而已。为什么伊也变成缩成四大岛？这嘛是有根据的啊，因为伊是爱巩固波茨坦宣言，哦，因为波茨坦宣言。盟军就是要求你日本你战后你的主权行使的范围要限缩在四大岛啊个盟军指定的小岛啊、哦、所以伊就要去改宪法啊改宪法想要伊要改宪法呢因为伊要将帝制的国家要改这天皇啊、哦、的实权要把它拿开让这个日本好像变成一个有天皇但是无实权的一个政体、哦、啊让他注入了那个民主机制啊、哦、注入民主机制就是叫你去选举啊选国会啊、哦、所以他才改掉啊这个时阵他改了之后我们来看他怎么改、哦、他怎么改过了其实对天皇在日本这里的地位它有没有什么改变我们稍看一下因为这个改变有没有什么改变跟我们刚才要说的那个国家的那个主权还是主权者那个身份我们来可以改检视一下、哦、有没有什么差别在这新的日本国宪法一样下第一条 The Emperor shall be the symbol of the state and of the unity of the people 天皇就是国家的象征，哎、欸，刚刚都在讲的迄个巨人有无？亚多加亚权杖迄个巨人，那个定义是不是一样 ？Symbol of the state， 有没有？国家的象征嘛，没有错。所以，啊、然后一个讲 ，and of the unity of the people， 是人民的这个结合嘛？刚刚都在讲迄个巨人有无？是不是都一样？天皇的身体里面有很多人民，人民都集结他的身上，然后他又是国家的象征。哎，那嘉文姐，新的日本国宪法里底，
日本天皇是不是又继续是日本的这个主权者？对不对？是不是？是，他还是主权者，他还是那个 sovereign， 差别伊的权利，伊的 sovereignty 的 the power 被拿走了，所以就是这样。天皇 deriving his position from the will of the people with whom resides sovereign power， 结果主权的权利现在放在什么人的身上？放在所有的人民的身上啊，放在所有的人民的身上啊，所以是 sovereign power 啊、哦，所以天皇变作一个有位置虚位嘛，但是他没有办法做政治上面的实力去行使他的 sovereign power 啊，啊、哦，也不多啊，而且变成虚位了嘛。啊、哦，地位是很话，还是讲有规法律有规定诶？诶，国事一家当去做，啊、哦，啊，变成讲伊是一个，伊是有一个代表，你还是 sovereign， 但是你没有 sovereign power， 你不权啊，你的权照去上诶心想，照去人民诶心想啊，啊、哦，所以按你来看，按你来看，你就会发现，那由这些人民所组成出来的政府，那个日本国政府。他有没有拥有？他有没有拥有日本的 sovereignty？ 他有没有拥有那个那公阿干那里公有拥有收入款吗？无、哦，对不对？啊、哦，一起搞管辖使用权啊，那鸟一起无收入款哦。哦，所以伫遮咱就会当发现着讲，日本国宪法安尼改，啊说落去。因为伊是伫旧金山和平条约签署之前，他让麦克阿瑟美国人叫伊盖，盖刷了，已经确定了日本国政府只拥有这个主权上面的权利，他没有拥有所有权。所以伊若去签旧金山和平条约的时阵，请问一下，伊有法度将领土割让予啦，予别人无？无法度，伊敢让放弃管辖权呢？啊！按顺这个道理，咱就知影啊。国军算和平条第一条，盟军就承认这个新的政府的人民有那个完整的有完整的对于水域啊、跟领域啊，它就有完整的sovereignty 啊，啊，就有完整的 sovereignty。那 full sovereignty of Japanese people 啊 over Japan and its territorial water。以概念的话。盟军先甲承认，承认了，第二条就来啊，领土就开始来啊，领土条款就开始来。第一条，爱叫日本放弃韩国啊 ，right title 甲 claim， 然后承认韩国独立。为什么韩国可以被日本国承认他独立？因为韩国本来他就是一个主权国家，他本来就有主权者。警察是讲，伊迄当中，因为国力比较小，所以他都夹杂在列强之间生存，无就是挖中国，啊无就是苏联要甲吃，啊最后他选择了请日本天皇来保护他，所以跟他签了一个并合条款。但是韩国伊迄当中嘛是要有主权者，只是讲主权，诶本身的行使的权利他不行使，他交给天皇来行使。啊一旦日本国，他只拥有这个，他只拥有那个管辖权嘛。一旦他的管辖权全部放弃了之后，蔡梦姐，韩国他就独立了啊，他就恢复了他的自由之身了嘛，对不对？哎，所以他就接下来他就要承认他的独立。好，过来，第二 B， Japan renounces all rights, title and claim to Formosa and Pescadores。哎。啊，有白白拢是放弃 right title 甲 claim， 为什么台湾都无多和 Japan 承认独立呢？为什么？哎、欸，对，主权者无同款哦，啊、哦，主权者无同款哦，啊、哦，因为主权者是天皇，啊，日本政府咱拄则讲诶，根据伊个宪法，日本政府对所有日本的领土，伊干那有啥物管辖权呢？
啊，也不会因为收入款，所以他只能放弃 sovereignty 上面的 right title 跟 claim to Formosa， 哦，他只能放弃一些权利而已，他不能把天皇的东西给人家丢掉嘛，所以这就是以日本讲，所以你要看美国一对迄个尖阁群岛，伊安那对我安那讲诶，伊讲哦，对关于尖阁诸岛，它的管辖权属于日本政府，但是至于它的主权，我美国不表态，对不对？你有捌听过这個新闻嘛？哈，迄阵准备。比如奥巴马去访问日本的时阵，甲日本的安倍晋三见面的时阵，人就甲人记者咧甲问美国，哎，你伊就是安尼表态。所以美国政府还是讲美国奥巴马，伊有足清楚的吧？美国政府甲他拥有，不，日本政府甲拥有所有日本即卖四大岛加甲其他盟军指定小岛内底伊的管辖权俩嘛。所以至于。是不是谁的所有权？那美国政府他不表态啊，他是这独立，安尼讲得通啊，对，所以来个加嘛，日本政府敢让放弃台湾来什么？管辖权，哎，就刚刚管辖权，所以台湾去了日本政府放弃管辖权了啊，什么人在敢管？应该是占领者嘛，哦，因为要搁咧占领嘛。哎呀，哎，美国伊本身伊家己有来占领无？好像阵无啦吼，啊，但是叫一个代表嘛，迄个代表什么人？蒋介石嘛，吼，蒋介石啊，哦，所以在这个签旧金山和平条约的当下，台湾上面有一个政府，但是那个政府可不可以代表台湾人？不行，因为那个政府是流亡政府，他是我们的敌人嘛，对不对？他是我们的敌人啊，啊，他是我们敌人，怎么可能会代表我们台湾人？所以不可能啊，这是国际法的道理啊，啊，啊，但是在这签《国际和平条约》了后，敢有代表台湾人的政府出现？嘛无啊，因为那阵敢有成立台湾人所组成的民事政府？哎，没有啊，也没有啊，哦，啊，所以那个 political purgatory。就是不确定，一直到现在，哦，就是建好了，一直到现在都还在 political purgatory。但是今加在我们秘书长，因为知影这个国际法的道理，第一摆去告美国政府了后，咱是开始成立台湾民政府，而且台湾民政府就是要虽然是美国那边授权的，但是这个政府是要代表咱本土台湾人的政府啊。因为这是我们要自己组成的嘛，哦，所以你要看各位，啊，是不是你拢是咱台湾的当地人自己起来组成的，对啊，哦，就是安尼啊，这道理就是安尼啊，哦，好啊，所以咱讲到这，我们会整一下，顺着不让法官一个讲法，我们大家要清楚这个事实。目前台湾的国际地位就是没有代表台湾人的政府，但是这个事实已经稍微有点改变了。哦，怎么样？怎样？好，先，OK， 好，啊，现在这个没有代表台湾人的政府已经有改变了，因为那已经出现什么台湾民政府啊，只是我们还没有执政，哦，所以所有台湾人也不好咱代表的，啊，怎么样？诶，总台，咱台湾人有国籍无？无，咱无国籍，因为他已经讲遐属性，你就可以知道，哦，因为你没有被世界一致承认的政府，你当然不会有国籍啊。OK， 尚未决定，为什么尚未决定？因为咱陷入政治炼狱嘛。不让法官讲诶，迄个政治炼狱，按照咱独家讲诶迄个概念，就是一个未确定的状态啊。所以我们的未来还没有决定，但是那你未来归属从哪边可以看得出来？为这条分析，咱已经知影嘛？咱的主权者还阁是啥物人？日本天皇哦，哦，还阁是日本天皇哦，所以我们最后的归属跟日本天皇是有关系的。哦，哎哈，哦，所以必须听我们这一个人讲，日苏美战都是迄两把刀嘛。哦，讲较简单就是安尼，但是你若要讲较足清楚，对，咱爱开两点钟的时间，爱来讲这些，我大概了解。
啊、哦，好，阿管，台湾现在有没有被人家继续军事占领中？有啊，啊，人来甲你问讲，啊，你变哪证明？那、啊、问讲，啊，你变哪证明？啊、哦，因为时间的关系啦，啊、哦，所以那个部分，应该在后面一点呢。好、哦，那我们讲，现在大家是美国的军事占领，来，这嘛是要有国际化、战争化来对来解说哈。对 ，F18，你要降落，干嘛经过流亡政府的同意？唔免。啊，美国1993年，中国射飞弹，阿富汗被阿列酸流亡政府总统，啊，美国总统克林顿派了航空母舰来台湾，哦，哦。啊，这些都是军事占领 的那个现象啊！哦，啊，因为时间的关系啦，咱先下课啊，啊，要来吃中餐，好，以上，谢谢，好。